各位线上的同修，大家晚安，大家好，欢迎各位参加今天晚上的读书会。新冠疫情呢，到现在呢是延烧不止啊，一些国家的民众啊，即使打过2剂的疫苗呢，还是确诊。原本呢打过疫苗而疫情明显舒缓的国家呢，解封后疫情又起来了。解了又封啊，封了又解啊，没完没了啊！现在原型病毒跟变种病毒啊联手攻击人类，破坏力呢更强大。200多个国家呢，还是被打得招架不住啊，苦不堪言。这个也可以说是第3次世界大战了，不是人跟人的战争，而是人与病毒的战争。也是一场人类跟隐形敌人的战争。这个隐形敌人呢，是一个人呢对200多个国家，而这场战争呢还没有结束。现在都快9月底了，全球确诊的病例超过2亿2千万了，往生的人呢将近了470万，可以说是死伤啊惨重。现在人出门呢都是如临深渊呐，如履薄冰呐。那出国呢，能免则免呐。我记得以前我们分享过了，病毒啊是幽灵的化身呐，幽灵呢则是冤魂的化身呐。那冤魂就是什么？曾经被人类宰杀的蠢动寒灵。所以要不被病毒附身呢，就要先与病毒无缘。要与病毒无缘呢，就要先跟幽灵与冤魂呢绝缘，拒绝的绝要跟幽灵跟冤魂绝缘呢，就不要造杀业，也就是不要去杀那些动物了也不要去吃他们的肉。所以这样子推论下来的道理很简单很清楚，也就是呢要避开跟病毒的这个唯一的灵方妙药呢就是要无肉或者蔬食或者素食这是生命的法则啦，也是因果的定律。这样讲呢，其实不是暗示各位的要相信，而是在明示各位的要深信。深信因缘果报，你相信就有了，你不信的话，当然还是有了，不会因为你不相信就没有那以前我们讲过嘛，不信因果呢，会有严重的后果。什么后果？新冠疫情就是严重的后果。这样讲呢，有些人可能听得会不舒服了但是套一句正言上人的开示上人说出来的话，人家可能不喜欢听，但这个话呢，却是影响深远的，所以不得不说，非说不可那上人说，这不只是大灾教育这次的疫情对人类来讲大灾教育而且是忍痛教育的。因为这样子讲，有些人听得不舒服，但是还是要讲台湾5月中宣布3级戒护的时候呢，那时候并没有封城但台湾民众呢自己封城，街头巷尾冷冷清清，不见车流跟人潮。我有一位日本的朋友呢，看到台湾传过去到处是空城的那种相片他跟我说他说这个在日本是不可能做到的事情，那台湾做到。后来台湾再宣布降到2级戒护并松绑防疫的规定，餐厅可以有限度的可以内用，但是限制人数了梅花座等等。很多餐厅还是宁愿不内用你现在去外面吃那个餐厅，很多餐厅它不要内用，所以民间的比政府还要严所以政府如果有能再加上老百姓防疫意识高涨，又人人守这个防疫规定这是呢有效控制疫情的关键因素现在确诊是个位数台湾现在确诊是个位数疫情是明显的舒缓我们祈愿每一个国家的疫情呢都能够尽快的有效受到控制人人都能早日的恢复正常的生活好，我们言归正传回到我们今晚的主题，大灾问一集一集的讲，今天晚上已经来到第10集了差不多回答了100题左右了那我的电脑里面呢还有200多题，问题真的是非常的多还好呢，
20-30年来呢，我就有收集问题的习惯，否则怎么去想出这么多的问题呢？不容易的哈。其实呢，问题也是好事一桩了啊，有问题也是好事一桩。烦恼都可以成为成佛的种子了，问题也是可以成为菩提的种子。烦恼是道场，问题也是道场啊，所以才说心疑起问题，心悟则不迷，转境乃心悟啊，境转自心迷。有惑无心解，处处是问题；疑惑用心解呢，问题变菩提啊。所以每一个问题就是一个菩提，很多问题就是什么菩提成林啊。但是菩提林立同根生，本是同根生，就是什么道一以贯之啊，也就是法源是同一个。问题虽然不一样，但回答问题所遵循的中心思想是同一个，还是殊途同归，归于尽思法脉啊，这就是无上甚深微妙法。问题看起来虽然是深奥难懂啊，但经过解释后呢，却精深绝妙，最后还是会懂。有一句话说得很好，他说：“心迷则问题渐深呐，心悟则答案简单呐。”好，我们现在就来你问我答。透过问题呢，我们来学习如何转迷成悟，把问题变成菩提啊。好，第一题，有人问啊，他说：“我常听人家说啊，真来的或求来的呢，都是假的，修来的才是真的。”这句话是给人什么启示？好，争呐，竞争的争呐，争有竞争、斗争、抗争、竞争等等，有所争就有所求，就会有求不得之苦啊。而你争我夺的过程中呢，很容易造成什么意气用事跟义愤填膺呢？这样很容易伤了和气，造成冲突跟对立。这样即使你争到了，最终也是赢了战争，失去和平了。孔子说啊，君子矜而不争啊，群而不党啊。矜很矜持的矜啊，矜就是什么？内心的沉稳跟笃定，矜持庄重的意思啦。君子矜而不争呢，就是说君子呢不轻易受外境的影响，有自己的原则跟立场，有自己判断事情的智慧，他不会争权夺利的。利益当前呢，也不争不抢，即使要争，也是争千秋万世的，而不是争一时一刻。求也是一样，心中没有的福报或财库即使你去抢去偷，最后也不会是你的了。这叫做命中注定古人是求末世之民有一句话说，君子急末世而民不称，就是这个意思嘛。君子要求的民是求什么？末世之民，就是人死后之民人死留名嘛，不是这句话吗？那现在的人是什么？大部分的人求什么？求现世之民活着的时候就是什么？希望有那种名一个人如果真想要求名只有一个途径对人类社会无所求的付出跟贡献这个是求了，或者还可以求什么？一个境界更高的了。碰到承担就上，碰到荣誉就让这个在佛法上叫做什么？三轮体空，这是很高的境界的，不容易啊。争来的跟修来的有什么不一样？争竞争的争，争是指行于外的暂时获得，即使得到了也是短暂的啦，意思是这样的。修是指什么？修于内的因缘果报，即使失去了、没有了、空了，也是空而不空了。看起来真空，其实是妙有了。所以说争来的是一时的了，修来的才是永久的。要修就要有做，要做就要入人群这样才会修而有正，也就是信解行正的圆满的过程。做来的呢是来世福，
那修来的呢是平等慧，来世福跟平等慧都要靠自己去修，不是靠真来的。所以才说真来的或求来的都是假的，自己修来的才是扎扎实实属于自己的。好，第二题，佛法常常教人要放下，要怎样才做得到呢？这个问题常常有人问看似简单但是其实要做到也不简单佛法用4个字来解释，叫做什么？看开放下。用2个字来讲就是布施，用1个字来代表就是舍了佛法了。听起来简单做起来不容易。我们凡夫就是常常的看不开，放不下，才会有什么忧悲苦恼的产生。但是呢，要马上看开或放下，也不是这么容易就做得到这个要经过什么正信佛法的熏陶跟洗礼跟修炼而且要循序渐进的，日积月累，才能看到成果了。放下也是一种正念所以说转个念头是几秒钟但要做足准备是几年功其实放下也是一种什么解脱跟舍离，能解脱也能舍离的人才做得到放下这个有方便法方便法大家就比较容易做得到了就是什么捐钱捐血捐物资捐时间捐体力捐体力就是做志工的意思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嘛这个就是方便法了。那这个是小舍，小舍慢慢进入到大舍，那大舍就要什么大愿力这个就稍微困难度高一点了，就是什么捐财产不是捐钱而已捐财产捐器官、捐骨髓、捐大体等等这些都要有舍离的观念舍离的观念一旦养成舍的习惯之后呢，自然而然我们就能够继续提升高阶版提升到什么舍我执、舍我见、舍烦恼、舍无明，甚至呢舍痛苦等等舍到最后呢刚刚这些舍就算不容易的舍到最后还要继续突破，往前再更高一层楼这个叫什么一辈子也舍不了的啦，叫做舍什么舍习气习气每个人都有有的人很会舍，但就是烦恼舍不了，习气舍不了这几个是高阶版的舍，到死都不一定舍得了除非成佛了放下就是舍，主动放下跟被动放下虽然都是放下，但主动放下是智慧，被动放下是什么？是无奈所以千里之遥始于一步这一步也是要从小舍做起的。所以学习放下的前提的就要先学习什么？学习舍，能放下就能舍，能舍就能放下这要从小舍开始做起。我们在做志工就是在舍嘛，对不对？吃自己的饭，做别人的事情这个就是开始舍好，第3题，有些佛友在说慈济只是在修福，没有修慧，因为慈济志工都不注重念经、拜忏、坐禅，请问您如何看待这样的见解这个常常有人这样子在质疑那其实曾经也有委员自己也疑惑去问我们上人他说上人，外面有人说慈济是在修福不修慧这要怎么回答问上人上人当众回答这是地主的问题，不是师父的问题，这是弟子的问题，不是师父的问题。意思是说，你来做志工，你要时时问你自己你在修福，有没有同时修慧呢？还是真的像人家所讲的，只修福不修慧呢？所以才说这个是你弟子的问题。其实
慈济宗门是入人群嘛，是修福；净思法脉是入经藏，是修慧。如果把这个法脉拿掉，只剩下一个宗门，那慈济也只不过是一个什么一般的慈善机构而已啊，而不是一个修行的团体。所以做志工不是只有在学做好人或学做好事就好，不是这样子，而是在学习如何好好做人啊。好好做人就是要有智慧啊，不是要做一个好好先生啊，好好先生就是孔子所说什么乡愿。孔子讲乡愿，德之贼也啊，什么意思啊？好好先生啊，这个人啊，没有原则，没有智慧，没有勇气的好人，是什么意思啊？德之贼啊，败坏道德风气的人啊。这句话讲得很重，所以布施捐钱是学做好人。行经用法是学好好做人，一个是慈悲，一个是智慧，一个是宗门的悲门，一个是法脉的智门，两个相辅相成，叫做悲智二门，把它用出来叫做悲智双运。慈济的修学法门是不专于打坐，所以也不属于禅宗；不深入念佛，所以也不属于净土宗。非禅宗，非净土，非打坐，非念佛，那它是什么？它主要就是以慈悲喜舍之心，起救苦救难之行，也就是以出世的精神做入世的工作。出世的精神是无形的嘛，所以是无为法，是为佛教；入世的工作是有形的，是有为法，是为众生。所以佛法不管什么宗啦，都离不开六度万行，离不开戒定慧，最后还是离不开投入人群，身体力行。这是佛教不同法门的最大公约数了。这位提问者说慈济志工都没有在念佛诵经。其实正信佛法的理念是，念佛诵经并不是要念给佛听，而是念给自己听，是深深唤醒内心的主人翁。主人翁就是我们内在的真心跟自信，就是我们的主人翁嘛。就上次我们所讲，不是身怀明珠吗？那个明珠就是意思就是说，我们的本性，我们的真心身怀明珠，那个明珠是一个譬喻啊。那我们深深念佛，念给佛听，念给自己听，念给自己的内心的这个自信佛听，就是真心跟自信嘛。那如果真的要念给自己、念给佛听也可以啊，念给我们刚刚讲内心的自信佛啦。所以念佛诵经是问路，行经用法是走路，要走才会到目标。而且佛经不只是拿来用嘴巴唱诵或宣讲，或用做学问的心态把它拿来钻研，不是这样子哦。这样的话就变成一门学问跟知识而已啊。用嘴巴念或用耳朵听很容易忘记，用手去做，用脚去走，用心去觉，才能在实践的过程中呢，体悟佛法的真理大纲。这整个叫做什么？解行相应，理事相通。理事相通的理是指净思法脉，理事相通的事是指慈济宗门，两个同步运行，就是什么？以人间事去显天下理呀。志工深入苦难，闻声救苦，虽然是修福啦，刚刚讲嘛，投入志工是修福没有错，但见苦知福之后，不忘深入经藏。怎么深入啊？参加读书会，参加共修，参加精进，参加拜经这个就是在福中修慧啊。所以念佛、诵经、拜忏、持咒、闭关等等虽然也是修持戒定慧的法门但如果能够更进一步会三归一佛经里面所讲的会三归一开三显一这法华经里面所讲的，唯有一圣，无二亦无三。意思是说，无论小圣、中圣、大圣，无论是二圣或三圣，现在呢，万法归一，终归一圣这个一圣就是什么？走入人群也深入经藏的一佛圣，也就是
将人间路跟菩提道衔接起来，叫做慈济宗门人间路啊，尽思法脉勤行道，这就是福慧双修、悲智双运的菩萨道的修行法门啊。所以有没有修福或修慧，要问自己，有的有，有的没有，没有错。好，第四，有会众在问啊，慈济的法门让人感觉好像活动有余啊，但弘扬佛法跟广结众生缘的部分有不足之处啊，这个该如何回答？有一句话说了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啊。慈济人办活动不是为活动而活动，活动对慈济的修习法门来讲就是行经，它是一个过程参加活动是慈济宗门借活动来洗涤污秽的心灵就是什么尽思法脉。前面那个叫做见苦知福啦，后面这个叫做福中修慧了前面那个字宗门是走入人群法脉是深入经藏了去灾去看灾救灾就是把灾区当作道场看灾过后，接着要赈灾发放嘛，这就是什么？把跟苦难灾民的结的这种众生缘这就是广结众生缘嘛广结众生缘不是说只跟自己认识的人结好缘，跟所有不认识的本国的或国际上的灾民或难民，都是在结众生缘就想弄这一次慈济在新冠疫情的这个肆虐之下呢，志工团队不能出国但每个国家都有防疫的这个需求求援跟本会求援但是呢，防疫设备跟纾困物资，我们来全球调度举个例子，整个印度有28个省，这次疫情里面，慈济就帮了26个省，那边只有一个慈济人，看还是要帮，即使没有慈济人也是要帮印度有13亿6千万人口，这样你看是帮了多少人你帮了26个省，总共28个省，你帮了26个省，里面多少人？你跟他结多少众生缘这个就要透过什么？捐赠防疫设备啦，跟纾困物资啦，跟所有受困的灾民结好缘这个里面什么？就是很多慈济会员捐的善款在里面嘛，投入大功德海嘛，这个意思这是针对这位提问者问说，没有广结众生缘的这个简单的解释了那这位提问者他也质疑好像你们慈济法门没有弘扬佛法，有弘扬佛法不足之处弘扬佛法是透过身教跟言教身教就是什么？身体力行，深入苦难，闻声救苦，并且感恩有机会来付出。所以志工发放物资给灾民是90度的鞠躬把物资交给灾民。这是什么？这是慈济的发放人文不是在怜悯你，不是在可怜你是代表佛教徒的谦卑跟尊重。这就是以身教来弘扬佛法嘛。赈灾回来之后呢，把救灾行动，这次去救灾的这个广东的行动呢，去印证经文里面所说的什么？菩萨所缘，缘苦众生还有什么？世间无常，国土为脆确实是如此。现象在前面给你看。还有什么？有苦的人走不出来，有福的人就要走进去这些灾民深陷灾区里面没办法出来，我们飞过去，有福的人走进去把这些道理呢，救灾过后去跟大德们分享，跟没有去的志工分享，这样就是以言教来弘扬佛法。说我所做，做我所说所以正言上人曾经辞世佛教的教法重点在于心跟行心跟行动心不离佛行不离法，心行如法，就是自信三宝现前，这是上人开示的。所以宗门为众生嘛，
就是广结善缘嘛。法脉就是什么？为佛教，就是弘扬佛法嘛。简单讲就是如此嘛。好，这样解释应该大家都很清楚了哈。好，第5题，请问慈济对自杀及凶杀案呢，持什么样的看法？那这什么问题都有啊。自杀行为的动机有2种，一种是什么？死意甚坚呐，就是想死啊，你防不胜防。第2种是什么？他不是真的要寻死，而是采取自杀或自毁的行为呢，来表达他内心的困扰，寻求他人的关怀跟援助啊。所以，企图自杀者，并不代表都有轻生的意图啊，不一定啊。就好像孩子啊，突然变得很叛逆啊，对，青春期的时候，那并不代表他是很顽劣的，而是他透过这样的行为呢，来凸显他什么？我缺爱，来引起你的注意啊，引起你的目光啊，道理是一样的。所以大多数自杀行为的面罩底下呢，是他们对终止痛苦的一种期盼，很痛苦，但是我希望透过这样的行为呢，让你了解，而不是真正的有结束生命的这个意愿的啊。这样的观察很重要。这说明了一个很重要的事实，就是什么？自杀者心里共同的愿望就是什么？希望离苦得乐，苦不堪言才会自杀嘛。对，有苦说得出还好，有苦说不出，苦不堪言的那个会自杀。但是他们的共同的心愿就是说，希望离苦得乐，不要这么苦。但自己却没有一丝离苦的力量，自己没有力量。所以那这个时候又没有他力，没有旁边又有贵人来帮助他啊，只好选择什么极端的方式，是这样子的。要防治自杀事件呢，很多方法了哈除了使用什么隔离啦、劝导啦、抒压啦、倾听啦等等的方式之外呢，去阻绝自杀行动跟自杀意念的萌发，这个是更迫切的工作。简单讲就是什么？自杀之前，或者一个人犯错误之前，人心导正，这个是最重要的。还没有发生之前，先预防啊，意思是这样子的。那这个就需要什么？陪伴的家人要有很敏锐的观察力。这个我有一个很深刻的体会啊。很久以前我在马来西亚的时候呢，就发生一件事情。为什么刚刚说陪伴的家人要有很敏锐的观察力，要很敏锐，互相关怀互相关心的意思啊，观察很敏锐。那我在马来西亚碰到这件事情，一个很听话但内心很内向的一个大学生男生他也常常参加慈济老人院的关怀活动，算一个不错的年轻人了。有一天呢，突然间经传他自杀，上吊在自己房间里面。我一听吓一跳，怎么会呢？这个孩子这么乖，他怎么会自杀呢？怎么可能呢？大家都非常错愕，不敢相信。结果呢，他的爸爸妈妈也是无法接受结果到他的房间里面去找出他的一本日记出来，他写的日记里面已经有一些他厌世的情绪性的字眼在里面。那可能他自己隐藏得很好，他很内向，所以他隐藏得很好但或是这个父母观察也不够敏锐了。你孩子每天相处在一起，孩子有这样的倾向，他没有观察出来，所以错失什么？错失导正的机会。表面上看他还是一个很听话、还会行善的好孩子但是他却是一个危险的好孩子。什么叫危险的好孩子？观念已经偏差了。表面上他行为是很好、很听话，但是观念已经偏差，我们当父母的不知道这个是我很难忘的一个例子一件事情。那以佛法的角度来解析一个自杀者是犯下2种的罪行一个是杀生之罪一个是不孝之罪。身体是父母的精血之作，身体发肤是受之父母，不可毁伤大家都知道这句话嘛。而且我们对身体只有使用权，没有所有权这是上人讲的任意糟蹋跟不当的摧残自己的身体，而致死，让他死，让这个身体死，也是属于杀生。自杀也是属于杀生的，不是杀别人，杀动物，杀自己也是杀生。
造成白发人送黑发人，这个就是不孝，也是犯了不孝之罪这是自杀了哈。那凶杀案的看法呢？我们在大灾问第6集有做很详细的解说第6集我这边就不再重复了哈。凶杀案在那边有讲得很清楚不管是自杀或凶杀了，都是很重的杀业如果要在这种严重错误发生之前呢，及时给予导正的话，这个需要有正念及正信的宗教信仰做后盾所以正信跟自信的宗教信仰也是蛮重要的哈。你知道这个佛法佛理，你就不会做这个事情了，犯了2种罪嘛，对。好，第6题，行于菩萨道上，如何才能不退转？哇，这个题目说起来一堂课可以讲1堂课不过我们这边简单讲了这个问题的答案可能每一位不退转的志工菩萨呢，都有自己不退转的个人的体会了你说你不退转的这个理由是什么他不退转的理由是什么？可能2个人不一样但是都可以参考至少这是人家走过来的路嘛，到现在没有退转嘛那我个人的体会是这样子的这个第一个我有5个了，我自己觉得我5个了如果菩萨道你要做到不退转的5个条件。第一个，发心如初就不会退转，因为初发心是最亲近、最真诚、最柔软、最有力，所以学佛要先学习守住最初一念心这念心刚刚讲最亲近嘛，最真诚嘛，所以不能只靠缘只靠缘来做志工，很容易缘尽法散，缘没有了，法也没有了，要靠发心立愿所以发心如初然后当初刚进来那份的欢喜那份亲近，那份真诚这发心如初就成佛有余嘛，那成佛都有余了，怎么会退转呢第二个，心中入法就不会退转，因为学佛是什么？依法不依人嘛，以法为师嘛，以法为依归嘛，是自归依，不是他归依观念清楚了，目标很明确，也很专注这样法在心中，就什么事都做得了主，清清楚楚的不会模棱两可、糊里糊涂，不会，这样就不会有退转的空间了嘛。这么清楚怎么会退转呢？对，好，第3个，做的欢喜就不会退转。上次有讲过好几次了因为这个是很重要，所以我自己常常这样警惕我自己。心中有喜悦，就代表心是清净的心地清净就会有喜悦了。相反的，心地不清净就会做得不欢喜做得不欢喜的时候，就是代表自己心不清净，跟别人无关所以清净跟喜悦是相辅相成的，互为因果了。心地清净也做得欢喜的人，在通往目标过程中会快慢自如，因为他随顺因缘嘛，对会快慢自如。虽有快慢，但不会停下来或退下来。只有做得不欢喜或不知为何辛苦、为何忙的人呢，会忙到失去方向、失去目标、失去重点，才会有停退的问题好，第4个，精进不懈就不会退转。精是不杂嘛进呢是不退嘛。精进的人会很忙碌，会忙到没有时间烦恼，也会忙到忘记烦恼。所以有目标、有意义的忙碌也是一种方便法。做志工就是方便法嘛。每天在家里想太多、做太少，那不是会修抑郁症吗？胡思乱想、空思妄想，来当志工，心念投入帮助人的这个工作里面去，忙到忘记烦恼，就是这样忘记的所以有目标、有意义的忙碌也是一种方便法。如果能够再加上继续更上一层楼身体很精进，心灵很清净叫做清净中精进忍辱中精进。被人家障碍了，他还是照样往前跑，没有停退这个不简单忍辱中精进持戒中精进心中有戒有戒规有规矩
有方向这个就是什么？八正道里面所说的什么正精进嘛，对不对？为什么要加一个正就是有这样附带条件才叫做正精进都已经在精进不懈往前迈进的，自然就不会有什么停退的空间了嘛。这个就是《无量易经》10功德品所说的“生懈怠者起精进心”嘛。我们都有唱诵经文，都有唱诵这一句嘛。已经生懈怠者，已经产生懈怠心的人呢，你这时候赶快精进去做志工的意境所以精进心也是要对治什么？也是要对治懈怠及停退的方便妙法精进心，强迫自己抢速而行，上次有讲过嘛，勉强自己去做，这也是方便法第5个道心坚固就不会退转了。道心坚固什么意思道心坚固就是你要一门深入，不要脚踏两只船，心肝乱纷纷一门深入才会落地生根不能像浮萍浮萍不是没有根，是漂浮不定的，随波逐流，所以它很难落地生根，所以它的根是很软弱的嘛，没有力量嘛，因为不专注，所以没有力量嘛就容易什么随风飘摇，道心不稳总而言之停退者必会对他的停退之事有看似合理的理由啦为什么我会退转？为什么我会慢下来我有我的理由不管什么理由啦，表面上看起来好像那个人影响我不精进那个人影响我退转那件事情影响我退转都有可能，其实都不是外在的啦。用一句话解释，大家就很清楚：务必自腐而后重生东西一定是自己先腐烂的，才会长虫出来了。自己的问题不是别人的问题追根究底就是自己心的问题好，第7题，近世文化办的书有点贵，有没有考虑降低价钱呢？这种问题也有以前我在新加坡的时候，每一年分会都会参加国际书展很大的地方，那个什么叫什么新什么城我忘记了这个书展跟另外一个美食展呢，每年都是同时举办，而且日期都是一样，只是场地分开而已的。刚才我就会去想说，这两个展同时举行，我们来看看它的比较在哪里。美食展呢是人山人海大家都是惜家带眷，大啖美食但反观这个逛书展的人数就少了很多，每年都是一样的情形证明呢，只要有好吃的了，能满足口欲的再贵都舍得花了。但买书的钱呢就没那么舍得花，还要斤斤计较还要计较书会不会卖得太贵其实近思文化出版的书跟其他出版社的书市场上售价是不相上下的，这个是有行情的了，不是你随便定的嘛而且这是上人的智慧财产如果你感觉很贵的话，我就跟他讲说，如果你感觉很贵的话买回去以后呢，多读多看，读它1000遍不厌倦，对这样这本书就是自动降低成本了嘛。如果书中的一个故事或一个人的一句话打动了我们的心弦，因此改变了我们一个观念这个观念改变我们的一生，那这本书可是改变我们一生很重要的一本书这个时候呢，这本书呢更是无价其实你书买回去了没有看，卖你再便宜也是很贵了，是不是好，第8题，人文精神应该怎样发扬光大？如果家庭教育都包含了你所说的人文精神，那大学里面的人文教育能不能被取代？也就是说，大学里面的人文课程都不用再设了其实台湾几所大学都有慈济人文课了这个是跟慈济有缘的一些学校大学了以前我也是人文课程的讲师我去过政大、政治大学、辅仁大学慈济大学、民传大学、德林学院，
以前这几个地方我也去当讲师啊，讲这人文课。那这个是有学分的啊，选修的修的同学还蛮多的哦。所以简单讲呢，人文什么意思啊？付出后生命的精华，付出后生命的结晶呢，付出后人格的升华。简单讲，人文就是这个意思了。所以人文简单解释也可以讲说，人格典范，文史流芳啊，人文嘛啊，这样的精神展现呢，还是需要以付出及实践呢做后盾。付出的过程就是在无声说法，我们在做，别人在看呢，我们对他来讲就是无声说法嘛，对他来讲就是不言之教嘛，这种日积月累才有可能成为生命的精华跟结晶的。所以人文是慈济4大志业8大脚印的软体啊。如果以学校或医院来比喻的话呢，学校跟医院是硬体，盖学校跟盖医院很容易的。可是你要找到很好的老师，有爱心的老师，找到有爱心的医生，这个是什么？这是软体，这个就不容易啦。那仪器设备是硬体，硬邦邦的在那里的。对，良师良医就是软体啦。学校里面有仪器啊，医院里面也是有仪器啊，那个是硬体。但是很好的良师，很好的良医，这个就是软体啊。同理啊，身体外在的四肢五官就是硬体，内在的真如本性就是软体啊。所以硬体容易，软体难呢。名医易找，良医难求了。这样子的思维概念就是人文思想。没错啊，现在名医很多啊，但是名医不一定是良医啊，良医也不一定是名医啊。上次有讲过嘛。所以以慈济的修行法门来讲，人文精神就是净思法脉。简单讲，这个是上人讲的，开示的。人文精神简单讲就是净思法脉。净思法脉就是慈济的法源。人文思想还要透过人文的情境去营造、去发扬光大。也就是什么，在慈济活动中也好，救灾行动中也好，环保过程中也好，所有的慈济活动都好，它的内涵跟本质啦。所以才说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嘛，对。我看到这个活动，我看到它是门道，哎呀，这活动中还有这么细腻的那种人文思想在里面。这个不是一般的慈善团体，不是一般的环保团体，它是有修行为本质的，就是门道在这里。所以活动就是热闹，活动中所散发出来的人文精神跟人文气息就是门道，内行才看得懂了。我们再举个例子来说，水啊，你要盖钢筋大楼不是要水吗？钢筋、水泥、砖块、石子放在一起还不能用啊，还要加水进去啊。所以水整合了钢筋、水泥、砖块、石子等等，成就高楼啊。可是高楼成就了之后呢，这个水自己却消失无形了。这就是什么？真空妙有。你说它没有水吗？有，没有水不可能盖成一栋大楼的。可是你看不到水，看不到不是没有啊，看起来是真空，其实是妙有。你说有吗？有，其实也是没有。没有水了，大楼里面没有水了，水跑掉了啊。妙有又真空啊，意境是这里。所以这个水就是人文呐。如果要这样子解释的话，所以上人才会说法譬如水嘛，不是讲这句话吗？所以不同的慈济活动都有相同的本质，这个本质就是人文啊，也就是净思法脉嘛。所以家庭教育啊，如果能落实这样的人文精神，也就是为家庭里面的每一个人呢打下了生命教育的基础。这个会让家人呢都有正确的生命价值观跟核心价值。爸爸妈妈要带头做，但是教育的触角，除了家庭之外，学校教育跟社会教育也是扮演着相辅相成的重要角色啊。甚至医院、厨房、街头、灾区等等有人群的地方，
都是学习的道场，所以无处不道场嘛。所以人文教育如果要落实在日常生活中，就必须家庭教育、学校教育、社会教育等三管齐下，齐头并进，没有谁可以取代谁了。每个人的功能不一样啊，每一个环节都是什么环环相扣、节节相通。最后呢，看起来都不一样的方法、不一样的触角，但是殊途同归啊，万法归一啊！奥妙在这个地方了哈。好，第9题，有意愿加入慈亲推动小组的，大多数都是什么？刚毕业的，或者还没有毕业的年轻人他们大多数在创业或就业的阶段，要投入当志工，难免会碰到时间上的限制，这个要怎么应对？这个大概就是讲到时间的运用的智慧了哈。有些这些有心的年轻人呢，他碰到时间安排的困扰，不只是年轻人，一般的志工都好了，要顾家业，要顾事业，要做慈济，做志工，做志业，当然时间安排这个是要很有智慧的都想参加志工，但是担心时间不够啊。虽然时间无情，但时间不会限制人是自己的心限制了自己的。有时候我们觉得很忙没有时间，并不是真的很忙没有时间，而是身体很忙，心灵也忙，盲目的忙，所以看不到还有时间的。看不到不是没有了，是你不惧肺炎，你不惧慧眼有时候呢，看起来是手忙脚乱，其实是头脑先乱。所以一个人即使四肢很灵活，但头脑却不清楚，这样也会苦了手脚造成空忙一场，事倍功半这个都是我们生活中常常看得到的一些例子嘛，都有嘛。所以无论是创业或者就业，就会面对很多人与事的磨练，跟时间的安排的问题，这个需要用智慧去应对。年轻人的慈亲活动是属于慈济宗门的领域，我刚刚讲所有的活动都是属于慈济宗门，慈亲活动也是属于慈济宗门。活动过后的共修会、读书会、入经藏等等，这个就已经属于净思法脉的精神层次了。宗门的悲门跟法脉的智门交互运用，成为福慧双修的法门。能懂这个道理，就知道要如何分辨轻重缓急，去把握因缘，珍惜时间，利用时间。所以能用智慧安排时间，也是一种心智的提升。有心就会找出时间无心就会找借口说没有时间既然找到了正信正念的修行的道场，你就要将其他跟身心灵无关的活动尽量减少。你什么都要做，什么都做不好也不好你跟身心灵无关的事情尽量减少，把投入志工的时间增加这样生活的品质才会有保障，生活的品质才会精致了好，第10题，有一个师姐委员他问了他说我很喜欢慈亲的孩子年轻人，我也在生活中带出了几位很优秀的年轻人，但是有志工在背后说我了我这样做的原因是因为我自己的孩子很不乖，所以我觉得这样说我太不公平了这个志工可能也是刚进来的了要不然这种声音其实是也没什么了。老实讲我们的孩子如果真的是不乖不听话，那就把带慈亲成功经验用在教育自己的孩子身上不管我们孩子有没有改变我们尽人事听天命尽力过后一切随缘如此呢才会得自在。父母只能够生孩子的身体不能生孩子的心孩子是透过父母的精血之作投胎来做我们的孩子嘛他的前世因缘呢我们也不知道如果我们的孩子并没有不乖，而别人却故意扭曲我们这就是印证古人所说的嘛
见怪不怪啦。这叫什么？叫做哪个人前不说人，哪个人后没人说啊，对不对？这个时候更应该自我勉励的，哪能尽如人意，但求无愧我心呢？别人要怎么说那是别人的事，我们要用什么心态去面对，那是随时自我关照的功课啊。不过我们也要有什么察纳雅言的心量啊，即使别人是人言可畏，畏惧的畏啊，我们也需要什么用智慧把它妙用为人言可贵。甚至别人如果无中生有啊，明明都不是这样子，你让无中生有无的放矢啊，然后别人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们也不要自己对号入座嘛，这样才不会什么，人家一句话我们就笑，人家一句话我们就跳，别人一句话说的不好，我们就气死掉，这样子跟自己过不去啊，没有善待自己啊，对不对？所以要学习把别人的闲言闲语化为我们心中的春风化雨啊，这样才是事事做得了主啊！这样才是在志工中呢学习智慧的提升啊！好，我们今天晚上的读书会到此为止，感恩各位的参加，祝福大家，感恩，再见。